失败可以有一万个借口，但实践梦想你只需要一个理由。现在我需要募集30位车主跟我一起试驾 TT Coupe。我们会在农历年后在台中举办试车活动，你只要注意 T Car 试车频道所公布的资讯即可。如果你刚好打算买一辆跑车，而且购车的预算在250万，那么你就是我锁定的 target。这辆 TT Coupe 它除了绚丽又快又好开之外，相信我，你会探索出不一样的惊喜。